大家好，我是李琴，现在在印度的班加罗尔尼西亚南达大师的金寺庙。今天是巴若姆什罗汉的第9天，我继续讲述昨天第8天我们的活动内容。搭上之外呢，我们吃了早餐。早餐、午餐我这里过得糊里糊涂，经常弄不清楚。早餐之后呢，就是讲的主要课题，昨天是马哈尤嘎讲课嘛，讲的主要内容都是围绕着死亡冥想以及死亡这个话题，一直都在讲这个死亡这个话题。那么我以为昨天会是一个死亡体验，结果呢，后来做了很多准备工作之后，让我们吃了晚饭。这怎么又到晚饭时间了呢？我真脑袋转不过来弯了，我能讲多少讲多少，所以每次我录像必须当天录，第二天一到第二天我就开始犯糊涂了。反正那个时候天已经黑了，应该是晚饭。吃完饭了以后呢，但是又好像是下午饭。反正吃完饭了以后，给了我们2个小时睡觉的时间，就是为了让我们在做冥想的时候不要睡着了。结果我在睡觉的时候，大家那么安静，我咳得不得了，每次都冲到厕所里去，怕影响别人睡觉。结果整个那个2个小时睡觉，我基本上是咳嗽咳过来的。哎呦，心里好紧张，好紧张，就想着一会儿要做冥想的时候，咳嗽不是误了大事儿吗？结果我把主要精力就放在了怎么样止住自己不要咳嗽上，然后问医生要了药弄了，然后呢，后来大师出来给我们又来搭上，这次搭上非常具有针对性的话题，主要是为一会儿的冥想做准备的。整个搭上期间我都没有咳嗽，然后我觉得自己还挺幸运的。然后进入了冥想环节的时候呢，我就求老天保佑我能平平安安度过今天的冥想，非常非常特别，是大师带我们穿越时空到11纬度空间他的家乡凯拉萨去参观。这个是在以往任何一次任何情况下的冥想都没有体会过的一次，所以我其实真的是蛮期待的。但是呢，我觉得我是在最关键的时候就掉链子。昨天在冥想过程中间，嗓子总是痒，我把我的注意力都集中在了我的嗓子上，怎么忍都忍不住的时候，还是咳嗽起来。哎呀，真是掉链子。然后呢，但是尽管如此，在这个冥想过程中间，我一直能感觉到我的振动频率在提高，身上热度也在提高。对于那种感觉，就是真正的去11纬度空间，非常非常期待感受那种东西。但是在整个冥想过程中间，我并没有感受到。我不知道别人的体会是什么样子的。然后呢，接着就回屋睡觉，因为我想把那个当时冥想的那种高频率的震动的那种状态保留住。因为那个能量很强很强，我知道，就是喝了很多水还是觉得渴，还需要很多很多水来降温和消化吧。然后呢，等着我回到屋子里，以最快的速度去刷牙洗漱，弄完了以后赶快上床睡觉，也确实很快睡着了。但是我这个人
要不然不做梦，要做梦我也记不住梦。所以昨天是否在梦里头进到第11度空间，我也不知道。哎呀，所以昨天那么难得、那么难得的一个体验，然后我就这么样子觉得自己把自己给搞砸了的这种感觉，蛮遗憾的。如果有机会能够问一下别人的体会，我会来再做多的分享。不过有的时候我糊里糊涂的又把这事儿给掉下了。不管怎么样吧，我自己就是非常非常期待的一个冥想，让我自己给搞砸了。所以尽管如此，还是拿出来分享吧。毕竟我是以流水记录方式来做视频的。好，谢谢大家收看。你点点点。